纯电穿越216国道，从改则到民丰，挑战一下，特斯拉充满电跑820公里。这是一个大胆的计划，800米的下坡，用最后的8%翻过了最后一座海拔5100米的亚航。我好想抱着你亲一口。我靠！师傅，西藏这不这？走。这次开特斯拉从成都出发，走317川藏北线，一路到西藏，沿216国道830公里无人区到新疆民丰，再往东进青海茫崖，穿柴达木盆地回成都，全程大概1万公里。有很多朋友问电车走这条路线的具体情况和哪些需要注意的事项，现在我总结一下这次我具体的心得吧。首先，我开的是一台纯电的特斯拉 Model Y 长续航，官方标称688公里。其实我在城市里面开，一般续航也就不到500公里。这台车不算是越野车，顶多算是一台公路旅行车。底盘比较娇气，怕擦挂底盘伤到电池，所以有很多需要走越野路段才能到达的地点，我都没有去。首先说一说风景。从成都出发，一路沿317国道去西藏那曲，沿途有非常多值得停留的地方。随着海拔上升，景色也在不断变化。哇，这个快充厉害，400千瓦。沿途每个县城都有快充桩，所以充电不是问题。充上了，可以充上了。昨天晚上我们就睡白玉县的一个车站，有自来水，有厕所，有充电桩。金沙江大桥，西藏欢迎你。就算是标准续航488公里的电车也没问题。一般2个县城的距离呢，都在200到300公里，所以成都出发，就算到西藏改则或者是到西藏阿里其他地方，沿途充电是没有问题的。国道317和国道318最大的区别就是317车少，海拔呢稍微比318要高一些。这里有星巴克吗？没有星巴克。有什么呢？有蜜雪冰城。谁说这里没有星巴克？屈臣氏楼上就有星巴克。肯德基还有必胜客。到了那曲以后，我们继续一路往西去尼玛县。这一路呢属于阿里大北线的一段，海拔基本上在4500到5000米之间，不会有低的海拔。沿途会经过很多很漂亮的错，包括西藏流域面积最大的色林错。途中会路过班戈县，一样是可以充电的。班戈县的充电桩在这个联谊大酒店的停车场。天很快就亮了，现在已经8点钟了，但是尼玛还没有天亮。到达尼玛县以后，我往北走了200公里，到了羌塘腹地的戎马乡。这一路野生动物非常多，完全是进入了一个野生动物景观大道。群的藏羚羊哦，几十只哦。关于戎马乡的故事，我们在之前做了3集的内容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之前发的寻找戎马乡。尼玛县到戎马乡来回有400公里左右的非铺装土路，路况基本上是沿着羌塘草原的车辙印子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去戎马乡的路在不同的季节会有不同的变化，特别是在夏季，有可能公路会被河流冲毁。这个桥被冲毁了，我们要从旁边绕过去。途中会路过林业检查站，也可能会被拒之门外。另外，戎马乡因为没有通国家电网，所以没有充电桩，乡政府用的电都是太阳能，随车充在这儿也可能充不了电。从戎马乡回到了尼玛县，我们充满电继续往西去改则县。这个路牌被什么侵蚀掉了？到改则县的时候，因为唯一的那台快充桩的变压器老板和充电桩的人发生了矛盾，所以这唯一的一台快充桩在我们到达之前就被拆除了。为什么？啊？没电？为什么没电？这个充电桩都没电。啊？是吗？就是我给你钱，你也不能充。充不了，我现在这变压器的主线都给它夹掉了。哦，好吧。我们只好用慢充了。
但是改则县有3到5家酒店都有7000瓦的慢充。所以总结一下，从成都出发，沿317国道一路到西藏改则县，都不用担心充电问题，沿途上都可以充电。正式离开改则县城，进入216国道。如果你还想要从改则往北穿越国道216到新疆民丰县，那么就要值得注意了，因为这段穿越羌塘无人区的路线有830公里的距离，唯一可以进行充电的地方是距离改则县160公里左右的仙潜乡。这里是踏上216国道以后唯一可以进行最后充电的地方。仙潜乡目前也没有通国家电网，都是各家各户自己发电。但是仙潜乡的多乐福超市有一台拖拉机可以发电，随车充是可以充电的。这个不可思议啊！还有甘蔗啊，下次一定要记得到这儿来打卡。因为乡里所有的物资都是从新疆运进去的，所以充电以后呢，可以适当给予一些发电的油钱。我来西藏8年了，9年了。你来西藏为什么要到这儿来？多乐福超市的孙老板是河南人，人很好。我们现在正式离开仙潜乡，这里是最后一个检查站，过了这里就是真正的无人区了。从仙潜乡到新疆民丰县还有670公里的距离，只有最后的180公里是下坡，而前面接近500公里的高海拔公路特别需要注意，因为这500公里的路程基本上没有很大的起伏路段，平均海拔都在5000米左右。如果在仙潜乡充满电，必须保证能跑完接下来的500公里，不然是出不去的。这是不是你开特斯拉最慢的车速？对，在这么好的路上，我只能开40多码。在这一段路程里面，因为要保持低耗电量，所以必须跑得很慢。有些上坡路段为了保证最低耗电量，甚至是保持在每小时20公里或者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。太可怜了，连屏幕都调暗了。我们还把车机电脑的屏幕亮度调到了最暗，全程都没有开启空调，把自动大灯也调整成手动，把一切可以想到节约电量的方式都用上了。因为我们必须要保证剩10%的电量翻过最后一座垭口，所以不得已我们在途中露营了一晚。露营的时候我也没有开启露营模式，主要还是为了省电。你们还有多少电？还有多少电？我们现在还有36%。太阳出来了。昨天我们在5001露营一晚上，全是冰。我们出发了，挡风玻璃上全是冰。为了节约电，暖气都不敢开。我们就将就这么开着吧。在行车的过程之中，我尽可能的保持在平均能耗在每公里100瓦时以内，因为100瓦时相当于0.1度电，那么我就可以用1度电跑10公里。特斯拉 Model Y 的长续航是76度电，如果我能保持每公里100瓦时，那么我就可以跑出760公里的路程。最后一个最高点5100米的垭口，而改则到民丰830公里，我只要能跑完前面的650公里平路和缓上坡，那么我就胜利了。因为剩下的180公里下坡路完全可以不用耗电。800米的下坡，写了吗？写了800米的下坡。耶耶！剩下的就是反向充电进行。到达民丰还有174。关于216国道的穿越内容，大家也可以翻看我们之前发的特斯拉穿越国道216。我是直接从改则开到了新疆民丰，跑了830公里，没有在仙潜乡进行补电。已经跑了821公里了，还有8%的电量。这里是民丰县的县中心了。到了新疆民丰以后就不用担心了，因为每个地方都可以充到电，而且每个县城之间都是在200-300公里之内的，所以完全不用担心考虑充电的问题。另外，因为我以前开油车就有一个习惯，特别是长途自驾旅行，我一定会准备好快速补胎胶和车载打气泵，因为你没有办法知道会在哪儿爆胎，特别是像新疆、西藏这样的地方，可能找个补胎店需要好几百公里才能找到。另外就是在可能的情况下准备好卫星电话，
因为沿途多数的地方是没有手机信号的。在西藏、新疆偏远的这些区域，事实证明，电信和移动比联通的信号好太多了。联通在绝大部分区域都是没有信号的。另外，一定要准备一个电车的免地接插头，因为没有地线的电源都不能用随车充。而准备好免地接插头以后，只要有电源，你都可以给电车进行补电。总的来说，这一条路其实对于车来说基本没有任何难度，因为路况非常好。唯一的挑战，我想也许是对身体的挑战吧。因为离开成都以后，在到达新疆民丰之前，从317转216，平均海拔都在3000米到5000米，但这条路线绝对是拥有世界级的自然风光。我以前穿越过中国的4大无人区：羌塘、可可西里、阿尔金山、罗布泊。也许我的经验对每一个人来说并不完全适用，但也许有些经验可以借鉴参考，也希望可以帮助到每一个想走这条线路的朋友。你好，你们这里好漂亮啊！这些岩画是3000年以前的，牛屎本来就是没有任何味道的。其实这个最干净。对，我一直喜欢自驾旅行，因为可以看到一些特别的风景。这里是他们的泉眼，这个温度相当高。体会不同的民俗，感受独特的文化。他是在做酥油灯吗？哦，擦擦，还能遇见有意思的人，也收获自己不同的人生感受。旅行就是想看见意外之外的景色。我会一直继续在路上。